最佳女演员提名，杨紫，亲爱的，热爱的。他回我了，可怎么是点点点啊？你就跟他说，今天我们网吧有抽奖活动，这个呢是本网吧的宵夜套餐，还要恭喜您这次获得了大奖，欢迎您下次再来。马思纯，加油，你是最棒的。韩冬雨，帮你找丹姐，我都是为了牛妈。你不想见到我，我也不想见到你。您现在呢，可能是我最后的底牌，要不然您亲自出马。刘涛，我们都要好好的。如果你愿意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想收回我的自制性，我一定会加倍努力做到最好。别闹了你！他为了报复我做这种事情，他值得吗？我更不希望有一个人时时刻刻的在提醒我，我是一个病人。闫妮，少年派。他今天要是再放这个死相给我看，我要不是大着肚子，我就抽他。我要是不疼他，我干嘛这么作践自己啊？他心思细密，他还干什么？这件事情，你一定要答应我跟你爸。邢飞，致我们暖暖的小时光。各位好，我是司徒墨，现在在南方大学的会计系读大四。我一直都挺喜欢广告的，高考的时候是家里人让报会计。是啊，但我送你了，有需要再找我啊。中国当代题材电视剧获奖者最佳女演员杨紫，恭喜杨紫。但是很遗憾，由于刚才王海歌先生介绍的天气原因，杨紫呢也是无法来到现场，但是我们还是恭喜杨紫获奖。嗯，恭喜她。